也判断就是他这个是紧急的状况，然后他就可以把它推开，然后直接做按压的动作。只要这样一按，就能让捷运列车紧急在站外停车。高雄捷运月台设置的这个紧急停车钮，若旅客或站务员发现轨道有异常，可以多一层预防措施。会那个使列车它就是可能，如果它在进站中的话，它可以就是让它紧急停止这样子。不小心误按的情况吗？目前的情况是还没有。中捷被吊臂砸车厢，酿一死十伤，被外界检讨轨道安全。实际比较台中跟高雄捷运差异，台中属于中运量系统，高雄则是高运量捷运，因此也配有司机员，而台中捷运则是有随车人员。由于全线都是高架轨道，因此也装设了异物侦测系统。而高雄捷运除了高架路段之外，其他轨道靠司机员控制，最大差别就是高雄捷运除了在列车头，也在月台多装了紧急停车钮，多一层保护。我们高雄捷运在列车的部分呢，它主要还是仰赖有司机员驾驶注意前方轨道状况，来做一些相关的紧急应变。除了捷运本身的预防，高捷高架路段沿线也有不少施工中的建案，公务局也未雨绸缪，在捷运、轻轨、双铁加强稽查工地安全。你看这另外那个采光这个密闭式，对啊，这完全没了，没有发生过台中那件事哈。可能也不会想到这个数字会掉下来。每周两天相关局处工地联合稽查，让事故率降到最低。台中捷运天外飞来钢梁酿成憾事，也让捷运安全再受关注。三立新闻黄大卫、胡石英、吴慧珊告诉我们道。